做人要讲诚信，做生意亦都一样，其中品质保证就是诚信的一种表现。看落好奢侈，好少人能够拥有的钻石，在你眼中代表什么呢？永恒啦，同埋靓咯，包括爱啊、高贵啊、尊敬啊。咁你会送钻石俾啲咩人？一系系我爱人啦，即系将来有嘅话，咁其次一定系母亲嘅，唔会有第三者啦。一粒细细嘅钻石象征坚定不移嘅承诺，但系原来呢个承诺有天然同合成之分。天然钻石是在地质变化过程入面经过高温高压而成型，市面亦都有采用科学方法制造的合成钻石，价钱比同样成色的天然钻石低两三成。因为现在合成钻石的科技越来越先进，其实是很多货品或者很多钻石来源的时候已经发现了很多是合成钻石来的，一般客人就这样用肉眼是分辨不到的。呢间钻石首饰连锁集团就话会用先进仪器作品质监控，每粒钻石出货前至少检查三次，确保粒粒天然。人哋俾咁多钱买一粒钻石咧，系真系唔知系乜嘢嚟嘅，好多时咁就纯粹咧就真系信你个招牌。究竟诚信可以点保证呢？香港作為購物天堂、正貨之都，除了法例規管之外，行業本身都自定標準，憑住各式各樣的認證，保證產品的質素。除了貨真，重要價實。但如果你的產品、你的服務同你的嗰個品牌、你所 claim 嘅嗰個品牌嗰個價值唔同咧，人哋咧喺呢個背後就會話：我信你一次嘅啫。如果客人對你有信心嘅，你唔可以做得耐啲咯。天然鑽石要經過長年累月先至結晶成形，就好似誠信一樣，都係要一點一滴累積得嚟。